生活好健康，健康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的健康好朋友林冠。讲到健康哦，我们的神经系统非常多元而复杂哦。那这个神经系统要负责传导各式各样的感受，我们的痛觉、我们的知觉哦，事实上都是神经系统在掌控。但是呢，现代人哦有一个毛病哦，常常造成很多症状，就是自律神经失调。有些人哦会吃不好，有些人睡不好，有些人疲劳，有些人呢觉得这个厌世，那这个一大堆身体的疲倦毛病呢，检查了老半天哦，医生就说啊，你有点自律神经失调。为什么我们自律神经自己不自律会失调呢？那怎么样掌控好自己的自律神经呢？待会这一集健康好生活就要跟观众朋友来分享。好，今天朋友们一起分享的有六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肝胆肠胃的专科医生好朋友萧敦仁医生，你们好，大家好。再是嘉义科的医生好朋友王建宇医生，大家好。再是心脏科的医生好朋友王子林医生，大家好。再是中医师的医生好朋友周伟伦医生，各位大家好。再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阿芳老师，大家好。再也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骆靖汉师傅，大家好。好，我先问一下萧医师哦，这个自律神经失调呢，身体常常会不舒服，有各种症状，可是呢，好像找不到一个杀人凶手哦。你知道，比如说肠胃炎、胃痛啊，杀人凶手就是胃嘛，要把它处理好。是。然后，比方说皮肤炎，好啊，看皮肤科医生啊，把它处理好。那自律神经呢？他到底在哪里不知道、oh. 那他平常应该要自律，应该要乖乖的，他不自律之后就会冒出各式各样的症状。什么叫做自律神经哦、嗯、其实我们先简单把我们人体的神经系统做一个介绍、嗯、我们神经系统分两套、嗯、一套叫做随意神经，一套叫做自律神经、嗯、什么叫做随意？随意就是随你的意、嗯、你叫闭眼睛举手都很听话、嗯、可是呢有一些是自律的，就是他自己会控制自己、嗯、意思说你没有办法用你的意志去处理它，就我不能控制它，说来乖你今天要运作，然后它就运作。没错，你不能说心跳跳快一点哦、你不能说肠胃动慢一点它、嗯、都不会听话。OK， 那它被什么影响、事实上自律神经系统分两个控制系统、嗯、一个叫做交感神经、嗯、一个叫做副交感神经、嗯、事实上这在中医就叫做阴阳、哦、OK， 好。事实上随着每天太阳出来、嗯、我们昼夜春夏秋冬事实上都会影响到自律神经的运作、哦、可是当这个系统乱掉的时候你就出一大堆问题、嗯、那我们看交感神经就像我们在车子就是油门、嗯嗯、副交感就是要踩刹车、嗯、这个它一直一定有一定的调控，所以交感就是我要警戒、嗯、你会心跳加快，我要战斗、嗯、甚至你肌肉紧绷精神紧绷、嗯、那周边血管会收缩、嗯、可是副交感的时候就是我要休息的、嗯、我要吃东西、哦、我要肠胃要动，要放松、嗯、要排尿排便、嗯、这些身体的基本功能，这是生殖功能都要靠副交感、嗯、哦，真的、哦、对。但是当这个乱掉的时候你就出一大堆问题、嗯、那最常见的是什么？失眠、嗯、我就很焦虑很紧张、啊這個、我就很想睡又睡不着。没错，那这个就会出现在精神科的门诊、哦、可是另外有两科，一个隔壁的心脏科跟我们肠胃科、嗯、这也是自律神经失调的病人最常会拜访的地方、嗯、为什么？因为心脏是会动的器官、嗯、肠胃也是一直在蠕动、嗯、那这个动谁在控制它动或不动？就是交感跟副交感、哦、当这个乱掉的时候就会有很多这方面的问题、嗯、那我要举一个我们肠胃科的故事、嗯、才最近的也没有多久前，一个大概49岁的中年的妇女、嗯、她就跑到我门诊，她说她心脏心窝这边不舒服、嗯嗯、他说肠胃心脏科医师叫他转为肠胃科来看、嗯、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心窝痛呢他已经看了好多医生了、嗯、一开始到肠胃科开一点药给他，他觉得没有比较好，他想说会不会心脏的问题、嗯、他就跑到医院心脏科，那心脏科实在说你已经看那么多医生了，好吧，我就帮你做心导管、嗯、导管都做完了、导管没问题啊、嗯、好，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他说那你可能还是肠胃科的问题，他说转到肠胃科来看、嗯、心导管做过，那我就做胃镜、嗯、胃镜下去看事实上只有轻微的一点点逆流、嗯、其他黏膜都很漂亮哦、嗯、可是我就是不舒服啊，我说你应该是自律神经失调、嗯、他就跟林冠一样说他就很疑惑了，对，自律神经是什么、嗯、我说好，那我们来做一个检查，而且失调怎么调回来、哦、是好，我就帮他做一个自律神经的检查、哦、这个检查事实上从1996年、哦嗯欧洲的心脏科学会跟
美国哈，美国本身的所谓电生理学会，他们就已经把这个标准定下来了。你可以透过心率变异，所谓的 HRV， 就可以检测你自律神经的活性，这叫做 heart rate variability， 心率变异，就像我们在做心电图一样。OK， 好，我们就是在身上摆几个导线哈，那就可以测到你的心脏的一些电生理的变化。哦，真的？对，实际上只要五六分钟。报告就出来了、oh, 真的、哦、是，所以那个也不会痛、哦 oh. 好，那像这个病人测起来，他是49岁的人，而测起来呢，他像53岁，也就是他老了4岁，意思是说他的生理年龄、自律神经的整体活性已经降低了4岁，好，就像我们第二栏这边说 SDNN 自律神经整体活性，他比他这个年龄要来的差，低于标准，所以他年长4岁。那另外我们也看得出来，第三行的交感神经。它是正常值的1.76倍，那副交感呢降到只有0.59，哇，糟糕，这两个比值一看已经3.14倍了，也是它这个年龄应该的1.6倍的快2倍，所以交感太高，副交感太低，当然就乱掉了，就失衡，对，它等于油门踩太多了，刹车都没有再踩，所以它就睡不好，然后胸一直胸闷，我说你就是自律神经失调，他问我说为什么，之后我就跟他谈，因为去年 COVID-19 开始，他生意就有一点影响，压力非常的大，压力非常的大，所以就是睡得没有很好。那第二个问题是，他刚好到更年期的年龄，更年期的时候女性荷尔蒙一下降，事实上副交感就忽然间降很低，哦，真的，对，所以他就出状况了。好，那我们怎么办？因为已经很清楚知道是自律神经失调造成的肠胃问题，这时候只开一般的胃药是没有用的，我们就加了一点自律神经的调节剂 ，OK， 给他吃以后2个礼拜他回来说，哎，怎么这么神奇？症状改善，就症状改善。我说对，对症下药，其实就是自律神经失调，那就要从这边来调节，那当然 COVID-19 这个问题，我们经济的医生没办法了、但是随着慢慢的现在疫苗打。压力减低，可能它就会缓解掉、那我请教王医师，王医师临床上会遇到很多自律神经失调的案例。其实我统计过，我的病人当中，大概1/3左右有自律神经失调的问题。那他会在各科游走。那我想说，自律神经失调，刚才其实肖医师有提到，他最经典的症状，胸闷、胸痛。你知道光胸闷、胸痛这两个病，他会在所有的医院里面看遍，从心脏科、胸腔科，再看到肠胃科，最后在最后才会告诉你说，你真的叫自律神经失调。所以很多病人后来，他其实在很多节目听过我的大概演讲或书之后，他会直接来问我，甚至我今天的最后一个病人，是我熟识的一个老公带他老婆来看我，他就觉得他老婆自律神经失调。那可是我的意思是说，我们一刚开始，你不能先假设病人就是，我们先安排检查，把该做的生理检查先排除，再可能还需要去做 HRV， 最后才告诉他最后就是自律神经失调。所以这是一个很典型的案例，说其实说实在的，现在这个问题哦，其实真的很广泛。那我再另外讲一个故事哦，因为疫情的关系哦，之前有个老大哥来找我拿药。他说：“王医师，你可以按照医院的那个处方开镇静剂给我吃吗？”我一点，他就在吃很简单的药，就是自律神经失调的药。大家如果注意看哦，大概这个药都非常熟悉。刚才肖医师有提到，只要是自律神经失调病人，就是要吃这种药。那因为疫情的关系，他觉得他不希望去医院拿，他希望我开给他吃。可是你知道，我们医生总是觉得说，这个大哥一走进来，看起来蛮好的，怎么会需要要吃自律神经失调药嘞？那你知道？病人跟医生的关系很特别，当你多关心他，他会跟你讲故事，他跟你说，这个药不是我要吃，我说，这事情就有趣了，不是你要吃，那谁要吃？他老婆要吃，那他老婆有自律神经失调，可是他老婆为什么不来看医生？因为他老婆没有病耻感。所以我常讲说，今天一开始的题目告诉大家，自律神经失调的人很多，他没有病耻感，他不会想去看医生，好，他去各大科游走，去心脏科做完检查。而且可以做到最高段的那个心导管，他也可以以为是胃食道逆流，也可能去看，也做完也都没有，所以最后才沦落到去什么看神经科，或者最后把报告全部拿来找加医科去讨论，告诉他你就是自律神经失调，最后病人才开始吃药之后才发觉恍然大悟，前面的那一些都只是铺陈说你的问题就是自律神经失调，真的。那接下来阿芳老师就要来分享一个这一个稳定神经系统又养生的好料理。今天要做菜料理的食材是
黑芝麻酱，对，厉害的。哎，这个是原味的黑芝麻酱。对，我都常常会问我身边的朋友，你有在吃黑芝麻酱不？我来跟他吃哈。我说啊，那个买来很方便，你早上喝牛奶、喝豆浆都可以，那个加一点汤匙，对，舀一点点，然后你饼干你要吃吐司，拿来抹一点点都可以吃。那所以其实哦，女性朋友真的黑芝麻酱哈，这个补钙质。那我自己呢，就会有许多吃黑芝麻酱。那我今天呢，就带了两个我平常吃黑芝麻酱的这个料理来分享。对，那但是我们讲说哈，芝麻酱，我们这一个是你买一瓶哈，你随着你放置的时间，你会发现那个芝麻粕，对，它那个油不是放进去的油，它其实是芝麻油，也是很好的抗氧化物。然后呢，会有底下的沉淀的这个物质。对，那你要比如说你抹面包，你就有开聪明哎，欧开一开。好哦，然后你如果要等会要调沙拉的时候，你本来沙拉不是要拌油脂吗？对，那你就带多一点点上面的油脂。但是调芝麻酱都要有一个技巧哈，不然你就做不漂亮。所以我今天呢放第一个，好，我要做500cc 的黑豆浆的豆奶酪，那我就放在这里面，放了一汤匙多一点点的糖。好，我把调味料的部分微微调味。这个学起来很好哈，可以当奶酪吃，也可以当夏天凉菜。来吃哈，好，一点点的盐，好，少量放进来，对，少量。然后呢，这个是黑豆浆，黑豆浆原味也是目前为止没加糖的黑豆浆。然后你加的那个量啊，你就知道这种叫做什么相对抗。你目视你加下去的东西，不可以比原来的东西多。对，第一次的道理就是你不能以大吃小。OK， 好，然后你就看发现要先把它打匀。对，那个黑豆浆的量你不能多于那个芝麻的分量。那这样芝麻打不散。对，它就会打不散。好，然后你现在看到发现打散，芝麻是强势，对，它就已经把你放下去的豆浆给吞掉了。对，那它是不是越来越多？对，好，那越来越多之后，我们就可以再加第二次，这一次的量就可以比刚刚的再多一点点，然后你就可以很快很均匀的。哎，我可不可以问一个蠢问题？没耐性的人，果汁机、料理机给它打下去，是不是就会快很多？可是其实不用，你就早上如果你喝一杯，你就在杯子里面，你就这样拉拉拉。先把汤匙挖好，芝麻酱放在杯子，那个你要加的牛奶什么，你就加一点点，然后在里面拉拉拉拉拉拉，你就发现它匀了，剩下的再下来。好，所以你要懂得就是温柔一点就对了哈。然后呢，粗鲁。其实我这边打个岔哈，其实阿芳老师的动作，其实他就在告诉你，你的自律神经要开始慢慢平衡。做这样这个动作慢慢摇，这样你的心情会好。那个果汁机的快速转速哈，会让你更焦躁。好，再来。好，然后我现在就开始把它倒到锅子里面，我们要把它煮。那其实很好的是，我今天用了黑豆浆，芝麻里面有芝麻的油脂，还有它的那个芝麻粕，都是非常好的物质。可是我觉得它结合在一起哈，等会我们再用一个很容易取得的凝固物，它就可以感受到很像我们做那种法式点心，做好会长这样。对，会有那个鲜奶油的感觉。我的天哪，我不敢相信，而且我现在就要偷吃了。试试。然后它事实上就是那种奶酪布丁状。对，哎，我觉得这个给小孩子吃点心应该很好。对，老人吃应该也很好。然后我手上现在放的粉不是地瓜粉哦，好好吃，不是太白粉，很浓哦，很香哦，好好吃哦。你就想说有鲜奶油啊才会这么 rich， 没有，这是芝麻跟黑豆浆，对，就会产生。然后我现在放的凝固剂有两汤匙的玉米粉，两汤匙的再来米粉，好，就是米的成分。然后妈妈用一点点的冷水，那这冷水我一般如果照我的分量就是6大匙的分量，好，这边有2大匙。哎，我觉得这个做了会很受欢迎。对，夏天做，然后你现在吃的是甜的，对不对？林官，你等我，我给你一点点的蜜黑豆。我们节目上我教过了，不用，我不用蜜黑豆，我就可以把它吃光了。这样就变对，可是你知道哈，我们都会有加点妆，那就跟吃豆花，一样的感觉。然后如果你磨姜汁加的是酱油，就是那日式豆腐，胡麻豆腐的风味，所以你可以把它学起来。好，那我今天带来了一个，黑宝的沙拉也是我常常吃黑芝麻酱的这个技巧。好，那我在这里面呢，你可以看到我要调沙拉，我就会从上面的油脂一点的地方去拿这个
芝麻酱，然后再带一点点的芝麻粕。好，其实哦，我们常常吃中菜的那个麻酱料理用的是白芝麻酱，对。但是白芝麻酱可以做的，其实黑芝麻酱也可以做。对，只不过你会说它菜好丑，颜色比较黑而已。好，今天就教给大家我怎么处理它。心脏科吼，其实有四分之一的人都是自律神经失调。其实这种病人就是，比如说年轻人压力大嘛，工作压力大，然后中年人可能是更年期之类的，那老年人可能就是睡不好，压力。一听哇，那个肠音是非常典型的大肠急躁症。动得非常的快，紧张是基础。那现在为什么十二月来？因为他一月要考学测。那我在手上这边有一大汤匙的这个蒜泥水，好，那你可以看到还可以再承受一点点。好，来这边有一个这个花椒粉，那你可以看到哦，我现在酱油的量下去就跟他有的拼哦，所以你一样的拿一点点就好了。不要想说以小要欺大，然后一样先把它打匀。这个就是家常的麻酱了嘛，对不对？对。那如果喜欢辣的，可以再调一点红油辣油。对。但是我会怎么样？等会我不会现在直接调。好，你们可以看到哦，刚刚下去你会觉得它是汤汤水水的。对。好，那现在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半固态状的。这样子很像卖那个芝麻面的那个老板娘调的，只不过他们调的是一个白色的。那这时候我就会在家里面，好拿出一个盘，它黑的嘛，对，最丑嘛，哎，所以它压底哦，对，它不是从上面淋上去哦，没有，我都把最丑的放在下面。好，一样是先把它调匀，打匀，我的天哪，这感觉好像在做巧克力抹酱，就是那个西点蛋糕的师傅就会在那边抹巧克力酱。对，然后我就会把它弄干净。好，然后呢，同样这个碗，它比较稀一点点，我们就把这个我们的醋，醋，我们剩下的要的酱油，酱油，还有一点点的这个糖，微微的一点糖。好，醋、酱油跟这个微量的糖。把它放进来，好，那你就可以把夏天你想要吃的各式各样穿烫的蔬菜啊，对，比如说茭白笋啊，什么有口感玉米笋啊，通通都可以。好，就可以把小黄瓜，对，好，我觉得夏天的小黄瓜很受欢迎，你只要有酱料就可以吃了。对，然后你就可以把这个你要的这个蔬菜啊。老师，你的小黄瓜还有杀青过？我杀青过了，对，你可以用热水穿烫起来，用冷水冰镇，或者是有的人用盐。黄瓜补充很好的水分、膳食纤维跟矿物质。对，那今天的黑色食物里面，我还带了这个是穿烫过的木耳，木耳烫熟的，木耳不要生吃哦，好。所以你看哦，我们的酱料是有油脂的，可是呢，我们就可以搭配很多膳食纤维丰富，然后比较没有风味的这一个食材。对，好，然后再来鸡丝。我觉得这整个是增肌减脂的料理。现在最夯的关键字就是增肌减脂。对，那个练肌肉的也要增肌减脂，减肥的也要增肌减脂，然后很多什么更年期的这个男男女女哦，都要增肌减脂。然后就把它摆进来之后，来香菜。你真的很厉害，就一盘。好，可是今天的是叫黑宝沙拉，對對對，就是欧噜噜，所以甜口的东西我放了什么，就是我们节目上教过的蜜黑豆。好，黑豆其实也是很好的植物性蛋白质，然后营养素也很多元。好，对，好，那我们刚刚呢，浓浓的酱在下面，跟老板娘卖面一样浓的在下面，然后我们调好的那个蛋的在这里，蛋的酱汁，好，蛋的再淋上去。这样就不会很丑。对，再来红油，香的红油，红油直接就淋盖在上面，花椒油自己酌量。这就是一个椒麻鸡的 feel 了。对，这样夏天就来一盘。好，应该餐厅卖起来要很贵，对，在家里面轻松自己做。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哦，我们如果自己做奶酪哦，这一锅煮好了之后。它刚好煮到滚，对，你可以看到它就沸腾了，它就感觉有一点点是芝麻奶、芝麻糊。对，那其实现在就可以喝，就是一个芝麻豆浆。对，对，好，在家里面。好，那我可以把我的这个淀粉水，就刚刚的说穿了，它是凝浊剂呀，对不对？可是这配方就是很营养健康。
也没有动到什么果胶，什么都没有，对，哦，就是纯粹直接好，那你可以看到它就变成糊状。这如果现在热热喝啊，就是一个芝麻糊，对。所以刚才说冷热两吃嘛，冬天天气冷哦，这个老人小孩哦吃这个很滋补又营养，那完全已经沸腾了，基本上把火关掉了。好，然后呢，夏天吃凉的就是放在容器里头放凉放冰箱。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再讲这个案例也是跟阿芳老师的一个食物的气味或记忆是有关系的，因为自从1950年开始有自律神经这个名字之后，因为我们人的过度使用，其实在自律神经的一些不管是头晕啊、心跳过速、失眠这种的一个症状越来越多，甚至会有年轻化的趋势。这个病人反而不是一个正常人，是一个小朋友。他小朋友，他其实他5岁的时候，幼稚园他就是我的病人。那时候开始，他就是遍访各大医院。为什么？他的头非常的痛。头痛到任何检查、脑波，甚至住院检查，做过所有的治疗都是正常的，唯一只有用吃药可以解决，因为西医也是束手无策，用西药解，只要吃了头痛药就好多了。但是这样在我们医院呢，我们用针灸治疗之后，乍看之下是有缓解，可是，在1年半之后，他来找我们，为什么？要上了小学1年级，小学一年级9月开始开学，开学之后呢，他就开始不到一个礼拜，他的肚子非常的痛，痛到那时候跟头痛不一样，肚子痛变成是不是里面内科的问题？不是头脑的问题，好，就开始去西医，又开始住院，连续住院了1个多月，大概是1个多月之后，还是找不到原因，肚子很痛很痛很痛，好，吃药打点滴缓解之后，还是照样持续痛，过了3个礼拜、4个礼拜后，慢慢好像好一些，又回了学校念书，不到2周到3周，好，学校断考前，他又开始肚子痛，就大概想当然而他的断考就是没有考，那妈妈就想说，2年前要来我们这边治疗头痛还不错，就开始来我们医院治疗。那这个病人的个性是什么？他不是我们说的自我要求很强的自律神经的，他是一个我们叫做非常快乐的小孩，因为他要表现出他是一个非常快乐，在每个面前都是非常完美，照顾小孩，兄有弟恭，对于小朋友很好，对长辈很好。我记得他第一次来找我们，就问我第一句话是说：“医生，你知道你会不会搞笑？”我说：“什么叫搞笑？”说：“你知道吗？我非常会搞笑，我很会说笑话，我说的笑话都是全班最好笑的笑话。”我就觉得这个小孩蛮特别的，所以我们就从这方面跟他讲，是不是妈妈给他压力？完全妈妈没有压力，是他自己给他一个，因为他塑造出一个非常幽默、非常班上最好笑、最完美的形象的。于是乎，这时候开始，我们就用了一种叫头痛医头，脚痛医脚。你既然是一个肚子很痛很痛，好，其实我是要治疗他的一个头脑，我要针灸大脑的皮质层和海马回。我们知道海马回啊是老人失智症要处理的，不是对小朋友的记忆、气味。我要让他知道说，每次来我们中医诊所，中医师都给他一个暖暖包，那暖暖包有香味，是让他放在肚子，肚子不会痛。但是事实上我是故意针头，我针灸他的一个神志的一个神门穴、神山针、神聪穴，让他知道有这个连结，知道说每次来进化中医，只要针头，还有拿一个香香的包。暖暖包回去，他的身体就会肚子痛好了。果真这样治疗他1个半月之后，他现在已经2年级，也是如愿可以正常的上学了。那我请教王医师，王医师也会遇到有一些病人自己来的时候就说自己心律不整。其实在心脏科后，其实有1/4的人其实都是自律神经失调啊。当然在这之前，我们诊断之前一定要先排除掉真的有问题。其实这种病人就是，比如说年轻人压力大嘛，工作压力大，然后中年人可能是更年期之类，然后老年人可能就是睡不好，压力都是文明病。那心律不整是这样，你可以想象看，心脏就是一个房间，有水、有电、有门，门就是想的这个瓣膜或是一个房间肌肉的问题，电就是这个放电嘛，就常说心律不整。那水就是血管，比如血管心肌梗在阻塞。那像那个患者50几岁，他就说他看了一些报章杂志，手机就冲进来，就拿他手机跟我说。医师，我心肌梗塞了，但他是很有活力的，这样冲讲说，我就是跟这一模一样，都是。我说你不是，你这个是，就当我们还要专业的评估啊，觉得这个。那心律不整真正的检查，你们会怎么定义？当我们就是说，心律不整分很多种，比如给大家看一下哦，就是有分人说，规则的啦，不规则啦，或是说规则中的不规则。所以你们要确诊。要先照心电图，是的，然后看他的图形，再来判断他的状况。对，有时候其实也是可以稍微问一下他的一些描述，比如说我是突然开始还是慢慢开始，突然结束还是慢慢结束，或是说跳一跳有沉下去的感觉，其实都不太一样。那其实就是简单讲，我们可以分成说良性跟恶性啊，简单这样分，良性就是
太累、熬夜、生气、焦虑、气喘、感冒啦，吼睡不好这些食道逆流，这都会稍微是属于良性的嘛，它会跳回来。那恶性就是说真的有问题的人会这样子乱跳。那这个我想还是要依据专业的判断去看。那我说那些患者就是他的确说他心肌梗塞了，那当然是没有。那也他说他一直觉得心率忽快忽慢这样子。那我们除了做心电图之外，有时候如果说觉得说他是太频繁了，我们可能也会安排叫做24小时的心电图。就是说可能会带一个机器，就是粘在身上，然后就带回家。隔天再来拆机器。但有些人就是他不知道，他以为说我粘这个机器，他就不敢动，家里都不动。对，有些人其实他是这样，他稍微活动的时候会不舒服。我们有抓到一些，我就请他说，那你就排一个你最不舒服的时候去背这个检查，有时候会抓到，因为有人真的是有问题，只是没抓到。那如果说真的都没什么问题的话，他还是觉得自己心率不整的话呢，有时候我们还是会用一点药物啦。这个想法是说，简单讲就有点像是电脑重开机嘛。比如说你就一直很紧张啊，一直乱跳。那这种情况，比如说大家可以看到一个叫做心律定这个药物，对，这等于是说有点像是踩刹车，就是重新开机啦，让我们心跳稍微稳一点、慢一点。那另外一个叫做就是镇静剂啊，比如说有安邦定啊、柔安这一类的药物，就是让它就是比较舒缓一点。就是说不要这么敏感，有人就是太过敏感了，一点事情或是看一些电视很激动，突然就又发出心律不整，其实这个都可以做一点调整的。那我请教肖医师哦，刚刚讲说压力很多时候呢是造成这一个自律神经失调或者身体很多病症的关键，那你们临床上遇到严重的肠躁症哦，这样的患者常常也都有长期的高压。刚王医师讲说心脏科有1/3自律神经失调，肠胃科哈可能一半，包括刚刚讲功能性消化不良症是在上消化道，另外这个大肠急躁症就是下消化道，它属于大肠的问题。那这个跟压力真的很有关系。我先举一个，就去年12月发生的事，有一个17岁的高中男生，他妈妈带着来，他说老师打给我说他每天在学校都拉肚子，有时候上课当中也要跑出去。听妈妈描述，妈妈就很紧张，一直讲。我想说啊，这个妈妈个性很紧张。那小孩就坐在旁边，一句话都不说。好，看来有点被压迫哈。那我听一听他的肠子，我们会听肠音，一听哇，那个肠音是非常典型的大肠急躁症，动得非常的快。那我说哎，你这个应该是大肠急躁症。照说，大肠急躁症应该要先做完大肠镜，没问题才能够确定。可是因为他17岁，应该没有什么大的结构的问题。我说你应该是肠躁症哈。那他什么特色呢？我说，第一个，你痛的地方在下腹部。他说对，好，那你每次痛哦，一痛就要去跑厕所。他说是，痛完上完厕所，就不痛了。可是，一天拉3到6次，可是体重就是不会下降，很特别。好啊，他你个性比较容易紧张是？他就点点头，我是的。好，所以这6点，这个17岁的男生完全符合。所以肠躁症就是大概是这样，所以紧张是基础。那现在为什么12月来？因为他1月要考学测，所以他压力非常的大。那因为我们过去每一年学测都有人因为上考试的时候他要跑厕所，就那一科就0分啊，因为他要跑出去，那时间还不到30分钟，可能那一科就是0分计算，所以赶快先开药给他吃。好，开了以后，当然他说哎好一点了，去学校就不会再拉肚子了。好，那我妈妈说怎么办？我说你放心。1月考完就没事，好，那果然没有错。到了1月寒假的时候，他又回来一次，我在听。哎啊，这种妈妈要怎么办？考试就常照，然后放假就嗨得不得了，放假的身体都会自然好。对啊，这个性嘛，啊，因为碰到高压，其实人都会有反应的，所以这个碰到压力的时候，其实我要讲是说，学生哦，碰到这种真的很大的考试哦，你自己还是先准备好，不要因为到时候身体的关系，让那个考试成绩受影响就不好。真的。那接下来我们骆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师傅今天要做的是酱爆鸡丁，然后要加入我们的坚果，坚果也是稳定神经系统当中很好的食材来源。是的，我们今天用的其实好讲就是一般我们在餐厅里面会点到的腰果鸡丁。那腰果鸡丁其实在做的时候，我们要事先有一个腰果。那这个腰果就很简单，现在有一些的就大卖场都可以买到这个腰果。那有2种，一个是无味的，一个是咸的，一个是甜的。然后有3种的口味，你自己去选。好，那我们今天用到有稍微有一点点蜜过的，因为我在家里稍微蜜一下。好，它就是急，它就是快，
然后这样子的人格，他又求好，嗯，他的求好不是求自己哦，还要求自己在别人的认同当中都好。三月天就是一个温差很大的季节，所以碰到这种天气的时候，有比较紧张的人，有自律神经失常的人，哈，有异常的人，就要特别小心，可能就会产生肠胃的症状。那首先我们要先用鸡丁。好，这个鸡丁热锅热油先煎鸡丁。对，鸡丁我们先把肉煎熟，这个完全没有经过任何的，我们讲的就是处理，我们就是要干煎它，我们要吃它的原味。好，那我们在煎的时候就是一点油下去，然后这个里面我有带上一点点的皮下去，然后盖上去，先让它慢慢的去干煎，然后另外一锅呢，我们就穿烫一点点的青菜。好，这个青冈菜我们就把它加热。来，我们少量的水，少量的水就可以了。要处理的是青菜。对，然后就有一点点的盐巴，然后下去，然后再加上一点点的油。好，那其实老实讲，我们看到这个水量的时候，要烫这个青菜是不够的，我们就是用一个很简单的方式放下去之后呢，我们就盖上锅盖，然后焖煮它。对，焖煮它，然后在焖煮的时候啊，我们就会看到鸡肉这个地方，鸡肉这个地方也在出水蒸气。对，你看鸡肉水蒸气的时候，刚开始锅盖这上面没有排气，你就不要去动它。那等它有一点点雾气到有一点点水滴的时候，就表示这个可以翻面，就是很简单，你又可以看锅盖。那有的会在煎这个鸡腿的时候会很怕说它会烧焦，对，其实我们有鸡肉，它皮下组织非常多油，那你不用去担心它会烧焦，因为里面有加上一点点的油，所以你在煎的时候就很方便。现在有一点点有没有像这样子，对，水气了你就可以打开。好，那这个时候你的油脂就慢慢的释放出来了，然后可以稍微让它翻面。是的，然后这个时候你就翻面，然后把它煎熟。好，然后翻面煎它的同时，请教王医师哦，有一些观众朋友会误以为自律神经失调是精神疾病。以前哦，大家听到自律神经失调，有时候会觉得这个名字听起来好像有点熟悉，又有点陌生。在以前，一定听过病叫精神官能症。那其实精神官能症这个名字，很多病人听到更可怕，他以为真的跟所谓的精神病有关系。我记得我小时候哦，我们小时候，我有时候我们骂人家骂什么？骂人家神经病。神经病要看什么科？要看精神科。神经病不是看神经科，精神跟神经不一样。对对，那是但是以前我们知道，以前我们老一辈的那个神经神经科的医生，他连精神病都一起看，那是老一辈的，但是现在都已经分开。那刚才其实主持人一开场白问说，为什么会自律神经失调？第一个我常讲跟人格特质有关，所以刚才王医师跟萧医师都有提到，很多病人一走进来，我们看那个样子就知道自律神经是什么，只有一个字，急，他就是急，他就是快。然后这样子的人格，他又求好，他的求好不是求自己哦，而要求自己在别人的认同当中都好，就跟那个小学生一样，他让大家全班都觉得他最快乐，他最搞笑，可是我常讲，我们一个人能够承受的压力是有限的，自律神经它有它一定的稳定性，当你一直踩油门，一直加油，到后来呢，你会刹不住车，所以其实该心脏科做心电图。那个自律神经失调也要做心电图，就是告诉另外一种 HRV， 就是告诉你，你当你的身体这些变化产生之后，你的问题会产生。那我这边讲个故事哈，我有个病人，他本身高血压，可是高血压的病人，他只要自律神经失调之后，他血压就会忽然间压管，一高了之后就会到急诊去，可他急诊去的时候，只要这个医生看得出来他自律神经失调，就会开药给他吃，那开什么药呢？其实刚才王医师有给大家看过，一样就是这两种药。那这两种药当中，尤其是跟情绪稳定有关。那我那个婆婆哦，她一看到药单哦，我们都知道现在大医院只要是给药单的话，会告诉你副作用。对对对。一看到副作用就说啊，这个不是那个，头壳有问题的家吗？然后甚至跟说这吃的会有什么便秘干嘛？我告诉你，她那病人很可爱，只要一看到副作用还没便秘，她就先便秘了。所以她就告诉你，她就不吃药。那你说不吃药之后呢？血压下来下不来，下不来。对。那她就回来找我说怎么办？我说如果你相信我，你也相信这个药，你吃了就会有效。对。所以我们常说自律神经失调，刚才提到说这个病要治疗有一段时间，但是有三个重点。第一个，你知道你有自律神经失调，这第一个。第二个，你相信医生的专业判断。第二个，第三，只要这个药吃下去，我都跟病人讲，15分钟有感觉，30分钟见效，一次大概维持4个小时。所以刚才萧医师有提到说要去考试，我有个病人要去考试，
驾照连续3次都没考过，他最后。没关系啦，驾照再考就好了。学测比较麻烦，很简单。我就跟他讲，来吃个药，那你明天考试就会过。所以我常跟病人讲，当你相信心脏科医生、加医科医生、肠胃科医生，你相信他药吃了。问题就好，至少1/3以上。好，我们骆师傅这个时间点哦，鸡腿块也煎好了。对，然后我们这个啊，我们先把我们这个烫好的哦，这个很翠绿。好，然后烫好的我先把它关掉，青菜取出来，然后就取出来，就很简单的这样子翠绿，我们就把它摆在旁边，然后当一个就是配菜，然后待会搭配酱料也可以一起吃。对，没错。然后我们现在把它排起来，然后鸡肉经过焖煮之后啊，它很快就熟成了。那熟成的时候啊，我们就现在打开给大家看。好，所以它就很熟的，整个很肥哈。那肥的时候，我们第一个当然我们要有一点点的彩椒，我们搭配彩椒，对，彩椒就是红色，然后黄色这样子下去，然后之后我们为了这一道菜让它更丰富，所以我们就加上一点点的手剥的虾仁，好，对，然后下去的时候啊，你就慢慢的稍微用大火就慢慢的把它煎，好，在煎的同时啊，你会看到哦，我们的刚才倒下去的。油脂被蔬菜就完全吸走了，那实际上它的油脂是非常少的。然后这个借着它的本身锅子的热气，直接把我们的虾子把它炒熟。对，它香气就会留在里面。这时候很简单，酱油一大匙。好，酱油。对，然后很简单的蚝油一小匙就可以了。好，酱油、蚝油是今天的调味料。对，就一点点就可以了。然后因为有加蚝油，我们就加上一点点的糖。好。然后把刚刚所有的调味料跟食材哦，都让它炒熟。是的，是的，是的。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看到它的酱汁已经开始在浓稠。那为了要增加它的那个香气啊，我们的葱让它有一点点的绿色。好，下锅，这是黄酒。黄酒。然后下去，然后起锅之前呢，一点点的我们的腰果下锅，然后来香油。那我们就来上菜哦。这次秀出一个非常厉害，是第一个我们要做好食物，他吃得好的话，还我们还慢食慢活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为我有个病人，他真的很夸张，他是一个女生，可是你知道一根哈根达斯冰棒，他一次吞两口就吞下去。他为了一个要简单，为了忙碌的生活要快速简单，他可以一整天用5碗粥或4碗粥，我每天就是吃这4碗粥，我什么都不吃，为了快速。那种快速是为什么呢？因为第一个他是一个台北最有名的高中毕业女生，家里是医生。世家一个女生，所以她是一个商学院非常厉害的女生，而且是一个从毕业之后就在投行工作的，什么都要快，包括来我们医院都是要快，第一个看病没有第一个看病就要退挂，所以这脸色都是非常的快速简单。但是她实际上这种生活她已经影响到别人和她自己，因为她不放过别人，她也没有放过她自己，所以在一个商界没有办法得到很好成就之后，事实上她今年50岁，那她从35岁开始到现在15年没有再过做过任何工作，因为在任何的地方都是屡次碰壁。那于是他在我们医院15年之后，我就发现他今年一个非常的问题，是因为他全身都出问题之后，不仅是停经，加上带状疱疹，加上自律神经失调，但是他还是一样的急。结果在一个因缘际会，他得到一个叫穿透性皮肤炎。穿透性皮肤炎，这个皮肤炎是。它会肿胀，然后会长这一些看起来蛮奇怪的斑块，是不是？对，然后它简直是里面是个凹饼，像一个很凹的凹饼一样，然后穿透性它直线型、横线型长，甚至严重一点要全身麻醉打吗啡。为什么要清创？非常痛，是要打吗啡去清创的。那它的情况跟别人不一样，是大家都是因为洗肾患者、糖尿病或有身体有非常重大的疾病产生。它检查起来，你要知道哦，这检查非常的多，但是其实价位还好，3000块、3-4千块，他检查所有的像自律神经以外的检查，是身体肠胃检查、尿液检查、血液检查、肝脏检查，包括血脂肪，还有女生最容易的内分泌失调的甲状腺、肾脏、胸部 X 光，他全部都是正常的一个女生，她居然得到了一个非常外观非常丑陋的穿透性皮肤炎。所以我们在跟她解释之后，因为她已经在2个大医院做了差不多7个月的治疗，他又想到说，这15年来中医诊所好像治疗都还不错。于是乎，他上礼拜2周前来我们这边治疗，原则上他的手背是目前是好的，但是脚还是我照出来的样子。因为他
放过自己之外，他的食物都没有注意到，而且他的睡眠都有问题，所以他每天非常紧绷，已经失业15年，他每天还是很紧绷的，到哪里都来去匆匆，且睡眠的焦虑度还是没改变，所以其自律神经失调如果没有好的话，不仅引发到自体免疫的问题，还包括内分泌失调都有可能会有的。了解，我们身体血压的其中一个这一个灵魂环节就是自律神经嘛。对，先举一个案例啊，其实这也蛮常见，就是在门诊有些人就突然，有些老人家突然就进来就说他血压之前控制都还不错，突然血压飙到180、190，就很紧张就来问说，哎，会不会怎么样？然后有些人还跑去急诊，那可能去急诊就是稍微看一下就让他回去，又回来门诊。其实跟有时候也是跟这些自律神经也有关系，因为我们的血压它并不是说一个很恒定的，它还是会像海浪这样高高低低的变化，所以才像我们血管哈，血压就是压力的血管的压力嘛，这就是会冷缩热胀，冬天的时候血压可能就很高，因为收缩啊，夏天的时候会扩张，血压就会低，那或是说它你室内室外或是有人去泡汤啊，或是流汗啊，各方面都会变动，或者说前一天没睡好，有压力或者什么生气都会飙很高，所以才说我们量血压的时候最好是要固定时间量，睡觉前后量，好，那如果说激动的话，你先休息一下，或早上起床要憋尿，那你可能先上完厕所休息一下再量，这样会比较稳定一点。当然平常也要一点点的温和的运动，那这时候或许就是对你这种血压忽高忽低的变化会比较好一些。那我请教萧医师哦，我们一般的天气温度的变化，事实上也会影响到我们自律神经。每次病人问说他自律神经，那到底什么在影响他？我刚刚讲说情绪、压力、气候、温度，气候温度会影响自律神经。他说到底为什么？我说很简单，因为天气冷的时候，我们交感神经要兴奋，一定要收缩，要保暖，要产热。可是天气热的时候，副交感神经就兴奋哦，真的。可是，在春天的时候，像现在3、4月天哦。温差非常的大前一阵子不是才降到10度，而且今天又热到可能20几度，对，那这样温度变化非常大的时候，事实上我们的自律神经控制就会有点乱掉，好，特别是你原本假设就是有点紧张的，碰到这种天气更容易，那我在上个月3月份有一个55岁的妈妈，她就来看病了，她说她最近又开始微啧啧哈，阿北加微啧啧，甲烷微肚肚，同时哦。他的咽喉就一直觉得有异物感，好，我说，哎呦，这一听就是很典型的胃食道逆流的症状嘛，那他问我说怎么办，我说再做胃镜啊，再做胃镜也一样，逆流其实轻微，不是很严重，就是跟自律神经有关系。那我再看一下病历表，看一下，我说，哎，你去年也3月来，他说阿奶阿准，我说对啊，你跟候鸟一样，时间到就会来。好，为什么呢？因为3月天就是一个温差很大的季节，所以碰到这种天气的时候有。比较紧张的人，有自律神经失常的人，就异常的人，就要特别小心，可能就会产生肠胃的症状。那我请教一下这一个王医师了，自律神经事实上还控制我们出油出汗。交感跟副交感神经当中，其实它分布我们全身，从头到脚，从里到外。皮肤会不会出现油脂，会不会出汗，都跟那有关。你知道我们一紧张的时候会干嘛？竖毛肌会竖起来。然后我们一紧张的时候会流汗。那其实这边都会影响。那我这边讲个个案说，有一个老伯伯哦，他的皮肤哦本身就是他常年就是皮肤痒。那皮肤痒其实基本上哦，我们当中自律神经跟皮肤痒，它会变成一个恶性循环。当你就越痒就越烦，越烦就越痒。那越痒的话，它会干嘛？很多人就想嘛，去洗，对，洗什么？洗热水澡。对。那你洗的越洗越热的时候，那当下会止痒，可是等你洗完之后就越痒。那越痒之后，它就很简单，它就涂药膏，涂什么药膏？涂类固醇的药膏，那药膏涂久了，皮肤就变薄，皮肤变薄之后呢，就很容易受伤。那不然这种人要怎么办？这种人就是要少碰水，少碰清洁剂。然后要涂可能就比较天然的油脂，那类固醇的药，凡士林这类的。对，没错。那基本上就是不要碰清洁剂，然后基本上保湿类固醇的药可以用，但是尽量少用，因为台湾的病人有个缺点。当好用之后就不找医生，自己跑去买，然后医生跟他讲一天涂3次他就一天涂5次，然后涂到皮肤都变薄之后，出了作用之后才说，因医生弄安尼开啊，不是啊，我来给你看啊，说定期回诊，定期看医生，再过来跟他多聊天。自律神经失调病人，他就是急快，要让他 slow down 慢一点，他就慢慢能够调节，这样才是长远治疗之道。就是说最好你身体跟生活的习惯可以自己调节。对。
但是真的调节不来的就请教专业医生，那专业的药物就帮助你的这一个自律神经哦，让它调节的比较平衡一点。没错，那谢谢王医师的分享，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健康好料理的食谱跟做法也都会 po 在年代Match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还有 LINE 跟 Telegram 官方账号首页，那我们的影片也会上传 YouTube 官方频道，欢迎观众朋友扫描 QR Code 直接按订阅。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谢谢，拜拜。